观众朋友要注意哦，最近市面上出现水肥的减肥针，小数嘛已经甲海关佮卫生局合作加强调查，嘛呼吁民众哦，就唔通伫网络乌白买药啊。若是对境外买禁药，会处10档以下有期徒，上济爱罚1亿。 为着要有好身材，侪人拢希望用更有效的方法。除了食药啊，真侪人会去做减肥针。最近欧盟和英国发现Ozempic 这款注射针伫市面上出现仿的药啊。食药署讲，这种减肥针目前国内虽然是有核准许可证，但是仿的包装无中文标示含许可证字号。食药署嘛呼吁民众唔通伫网络买来路不明的药啊，避免受党罚。输入未经我国核准的药品，医药司法。 第82条规定，处10年以下有期徒刑，得并科新台币1亿元以下罚金。所以呢，第一个，请勿至网络购买药品，也不要从境外的这个网站去购买我国非核准的药品进来，避免处罚。 另外，若是卖国内无核准的药物，违反药事法第83条的规定，会当判7年以下有期徒刑，并科新台币5000万以下罚金。照食药署今年顶半年的统计，网络违规的案件有820件，无照药商有567件。食药署嘛定期和网络消费平台沟通，定关键字有方民众去买到。我们有定期跟虾皮跟沟通，有一些关键字的部分，有些特定的关键字，大家可以试一下。有些像壮阳药，事实上虾皮是查不出任何东西的，因为我们有请他们针对一些常违规的关键字，他要主动把相关产品做下架的动作。 为着要防止不明药品对境外入来，食药署表示已经和海关合作，会加强调查进口的包裹。卫生局嘛会主动监控网络违法的药案情形，也若针对境外网站卖的违法药品，嘛拢会公布伫食药署的食药碰防专区。记者卢尚如、郑俊尧台北报道。